C'est-à-dire? Il y avait un monsieur là dans le champ, Oui. il a complètement disparu. Alors, ou alors il s'est couché par terre, ou alors il y a un escarpement plus fort que ce que je croyais. D'accord.每次来这里研究的时候，安教授都会来看看土地公，希望我们的研究顺利。记得安教授常常说一句话：来到这里就好像到了家了，其他事情都可以放开来这里看看这个大地的断层变化的情形。今天我们跟安教授的弟子一起来到这里，想想看，突然之间。已经40年了，1981年到现在。土地公管了这个大地，那所以9月每次来的时候一定要拜码头，希望他还是一样在天上永远看着我们，看着大家在这边努力工作。我记得安教授第一次来的时候，1981、82年的时候常常在这里看看这个大的冲积扇。这里应该是山端是没的，是比较低的地方，那反而为什么这个抬高起来了？看看后面，原来池上断层，也就是海岸山脉，整个一直推上来。那我记得那个安教授他看起来还蛮兴奋的哈，这边有这个非常奇妙的这个地形的变化。中美断交的时候，我们台湾发现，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外交伙伴越来越少了，就是要增加一些这个欧洲的伙伴。在1981的时候，邀请他们法国的3个院士过来，都是安教授的老师，由我们台大地质系跟中央地调所一起带他们环岛。那刚好我当时个人有这个机会。来陪同他们一起环岛一周，这个过程里面呢，他们觉得台湾的地质非常之精彩，就好像是世界的宝石中的宝石。所以回去之后，他就会安教授提议过来这边。这一边呢是环太平洋板块聚合最激烈、最精彩的地方。法国最红的。做这个活动构造的这个教授就是安吉列教授，所以1981年5月，安教授就带了他的学生巴希尔一起过来，就是绕了台湾一圈，发现台湾确实是一个全世界最好的这个板块运动的一个实验室。这个贴有点这个大，这边的对呀，那里边边也是，它应力释放，你看它裂的位移量就大。这个都是断层作用时候附属的一些张裂的作用。145，板块边缘是上千公里的，但是短在台湾这个地方，在中国这个地方，在池上这个区域呢，就有一个地形上面还有地质上面的特征可以察觉出来。这个断层呢就在这里活动，所以我们就沿着这个断层的沿线。来调查一下这个情形，就发觉邱家有这样子一个地变，这张就是令尊10几年前碰到安尊利尔教授拍的照片。他拍这个时候，那时候还没有几岁。对，所以那个时候邱老先生也很感兴趣，找到居然有人对这个事情有关心，他想了解这个房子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刚开始那时候我们还小时候不学，或者是听老人家讲了，为什么很奇怪？这房子盖好，客厅那边刚弄好而已，水泥一干而已，就开始有裂缝。只知道说这个地再怎么修怎么弄就弄不好，一直好像是从东方有个力量推，一直往西边靠拢，斜的歪掉。现在是变斜屋了，整个都斜掉了。是。
那防止产生的裂，那个裂呢，不是一般所谓的偷工减料，那些裂的方式好像是水平挤压的力量。就说这个就是活动断层持续活动的征兆。那我们那个时候对于活动断层这个名词还是很新哦，断层这是断层，那断层怎么会活动呢？1981年5月下旬，那我就带着安教授来到台湾的东部。安教授非常的好奇在台湾这个区域为什么这个板块聚合的速度这么快，产生了这么多地震、地质灾害，所以来到这里更是具体而为的来看到一个非常精彩的座山的场景。千万年前诞生的海岸山脉，经过1000多公里的路程，跑到台湾来，遇到欧亚大陆板块的边缘，然后两个之间碰撞，将这个区域的地块集起来、拢起来，成为台湾这样一个岛屿。他在打开这个笔记簿，就这样画了。你看看这条的红线、虚线，这个就是两者之间的最大的一个断层。在安教授眼中呢，这一块卑南山砾岩呢非常有意思。这个岩体受到板块挤压作用产生了共轭的破裂，持续的挤压使到这个板块折曲起来，变成斜的，所以一体成型。活生生的在现场给我一个很大的启示，了解到原来可以一个素描一个图有这么多的地质含义在里边，包括时间、内容，的确是大开眼界。所以我们就说他是一个地质艺术家，就是地质上的天才，能够表现出来地球科学的这个美丽的地方。他拿了笔记本上面写了台湾，他就当场在我们面前画了一个那个台湾的图。他左手右手都会画图。他在演讲的时候，他就是我们一张空白的这个黑板。它可以从左边画到右边，有的时候是从右边画到左边，然后在中间呢，就是两边的图能够契合起来。对，非常成功的演讲，而且讲了整整4个小时。这个演讲是轰动了整个台湾的地质界。那有一天他跟我讲，你帮我取个中文名字吧。我想一想，哇。感觉上，它就是春天来了，抽芽。我觉得就用安朔叶吧。他听到以后很高兴，以后就沿用这个名字。好了，野外之后，他就希望，那你是否有兴趣念个学位啊？第2年8月来，他又提这个事情。这个老师有这么大的热情，所以我就变成了他第一位台湾的学生。陆陆续续这30年之中，他收了全世界有差不多10个不同国家去做他的学生的，有40几位的博士。台湾去的学生有10位，台湾就占了很重要的一部分。老师，时间过得好快啊！对，现在就33年了。对，回到这里来，我觉得还是非常谢谢老师当年可以。就是在我刚退伍以后，然后就有一个这么重要的课可以上课。主要是感谢这个王子明教授，他提议让我去跟恩基烈教授联络。当时是上两个礼拜的课嘛，我记得。对啊，他从9月5号上到这个9月16号。对啊，还包括了很多实习课。我们当初都是美国派的，脆性构造这个法国的相对的他们在这个方面是领先的地位，所以当时就真的很轰动。这个课给我的启发是很大，重新开启了我觉得说这个领域是博大精深，是我可以有很多东西可以学的。在我念书的那个年代，其实我们的想法就是你知道，就来台大，去美国。我如果要跟他去这个念博士班的话，我值得这样做吗？我人生值得这样改吗？
这是我把我收集起来以前课程的讲义，对，我才发现它里面真的记录到的详详细细的。我的证书再给老师看一下，后面是有分数的，我现在才看到。哦，这里还有分数。对，我不知道是有分数的。哇，96.5那么高，这样是我不知道有分数的。一定的。安教授对他非常非常的喜欢，那安教授就问我台湾有没有留法的奖学金？那孙正校长就说，哦，我们台湾有留欧的奖学金，但是没有专门留法的奖学金。安教授马上就说好，我现在有一个很好的学生，我一定要他去法国。所以台大校长就到教育部去想办法去开辟了一个，在教育部的公费留考里面有一个专门台法地球科学的这个领域上面开了一个公费留考的缺。法国在协会刚到台湾的时候，在台湾科技界也好，整个的市面上来好，留美的占95%，那留欧的几乎没有。因为翁世烈每一次来访的时候，国科会也好，或是在法国在协会也好，他都会去拜访。在这个科技交流的经费里面，他是最积极的。所以当年1989年，法国在台协会跟教育部开创了这个台法地球科学双边合作的公费留学生。我是当年公费生的第一届，我觉得这个是。也许就是我生命中的一个机会，我就去把握它。然后再隔一年，第3年是胡直庆老师，然后再下一年那是张忠白老师。我很幸运是在这个离开法国大概20年之后呢，就能够有机会能够到巴黎来工作。一有机会，我就常常会到这个6大校园去附近走一走。那我是在97年正式进入巴黎第6大学攻读博士。当时翁居烈教授开了一门这个叫做构造地质的课，这个课呢是给大学部学员修的。那我当时呢是抱着这个顺便是练习听力的这个想法呢，去旁听了这门课。第1节课听完以后，感觉是非常的震撼。以前有一些观念没搞懂的。在这1节课下来都搞懂了，我才能够明白说为什么很好的大学，他们希望最好的教授、最知名的教授要去上基础的课程，他在这个时候才能够吸引到，才能够培养出学生的兴趣。其实我跟安教授认识的时候，我不做构造地质学，那是建成，我们是同学，所以呢，他鼓吹说有一个外国教授来台湾授课很难得，他务必请我去听嘛哈。后来考上这个中华科技交流奖学金的时候，然后在巴黎再重新见到他，他的身材有点膨胀了哈，但他那个笑容，当时那个讲话的语调，那马上觉得很安心，会觉得他既是老师，也是你的朋友。每天开始的时候，我们到研究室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泡咖啡，接续到下午的时候会改变喝台湾的乌龙茶，从朱爷开始啊，那他都有台湾学生，那我们都会带台湾的乌龙茶去，那他本身也非常喜欢喝乌龙茶，他非常喜欢，跟你讨论写文章或写论文，常常会说哦，现在谁巴西谁 possible， 灵光一闪，我突然有一个想法，然后我不知道这可不可行，那我们来试试看，大家一起来努力看看。教了很多，就说你怎么去很正面、乐观的看待你碰到的挑战。所以他有的时候就会跟我说：“建成，你现在是很幸运的，你可以全心全意做研究。”他非常喜欢做研究，很享受，可是他必须要烦恼很多其他的事。可是他不会把烦恼带给你，他会跟你讲的是一些笑话。我一直想要学，大家都想要学，没有办法学了，这是人的个性。他永远有男生跟女生的笑话，永远有地质学家跟地球物理学家的笑话。虽然说我在法国做论文，但是我做的题目是台湾，我每年可以回台湾出野外，然后他也会每年大概陪我来走一次这样。第一次出野外又觉得哇，有为者亦若是，以后出野外就是要这样子做。有一次我记得就是我跟他2个从山上出来，在吃面的时候看电视，他就说那个电视的广告他觉得很有趣，就有一群这个做工的人，然后拿了一个黑黑的瓶子在那边这个欢呼。他说谁不刮这个饮料干嘛？我说谁不配巴可以扔那句不得吗？
是准备他帮你准备明天的体力啊。他说啊，这个就是我们需要的，是跟努萨温不爽，他就说那弄一瓶来喝，哎，一喝他就喜欢上这饮料，那保利达 B。几乎我们每次到野外工作辛苦一天，到晚上吃饭的时候，他说哎，弄一瓶保利达 B， 准备一下明天的体力。这个他就推荐给很多法国人说，有机会去台湾要喝保利达 B。每次到山上去，到海边去，有石头出入的地方，安教授很自然的就会进去，眼睛拿下来，先看一下。这个有个很好的例子啊，就是这块石头，你看看，这个是4000万年前的鹅卵石埋下去在地底下变成台湾最坚硬石头之一。这个原先在海边的东西，那怎么现在跑到在台湾中横那个古关、青山出入呢？这个不是非常一个奇妙的旅程吗？那这个非常漂亮的标本，你看一颗颗的珍珠啊，结晶在哪里？哎，在蛇纹石上边。为什么这样子？原来是蛇纹石啊，事实上是在地幔里边形成的，海洋板块跟大陆板块碰撞的过程呢，将地幔的东西几百公里甚至几十公里跑到地表来。这个过程里边呢，解答我们最想知道的地下的谜。安教授特别好像就有这个观点，它不是一个小的尺度的石头，它是对整个眼睛看得到的山跟远大的范围，它都能够了解。另外一方面呢，事实上它可以看得到更细、更小，纳米，这个范畴里边的意义。所以石头里边的对他来讲是完全是一个人间世界一样。现在回想起来，1989年应该是我第一次跟他全程出野外。我说他很好，他就愿意把说他出野外之后，把他所有的那个野外记录本，然后可以我们台湾人做 copy。他做的很不一样，看起来就很厉害。我说好，那我就野外回来以后，从头到尾，我基本上是一字不落的全部重誊了一遍。他画什么我就照着他，像临帖一样。他记什么我就跟着记。蹊跷是什么？这个漏头到底显示的是什么？那个笔记本里面藏了好多他的头脑的秘密在里面，就从里面学了非常多。那我觉得这个是很受用的。他每一次来台湾做的东西花的时间呢，70%、80%是在野外的。他这个身体力行就告诉你答案，是不是现场？你自己要亲身去体会。去取经，一步一脚印，跟他在一起就是一个发现之旅。But the big difference is the place where we are, the Göttingen Bridge. It was here in the basin 3 million years ago, and now it's here on land. So this is why in this area you have this mudstone formation. So I just write here. Mudstone. There are several formations, but the most famous one is the Göttingen. At this place, if you look, you can find small pieces of fossil somewhere. And one of these fossils is this one, but it's enough to be sure that this is marine. And this is what I want to show you. 量量那个地层的层面，节理断层的差痕，所以他来了这里来了大概有7、8次吧。整个西南部里面去了大概达到1000平方公里啊，记录了几百万年来这个盆地的演化所以很多的信息，很多的资讯。一次一次来之后呢，显得更明确、更明显。对，那边还看得蛮那边还可以看到这种。然后其实它上面应该会盖了一层比较平的。你觉得北顶在哪里？北顶这不是非常不清楚。这样可以吗？差不多。北偏东10度，
安寿这个手稿是在2003年所描绘的，在这里一条线条，这些都是泥岩里面的地层的层面，你就看到那个岩层的变化，然后表示说沉积的时候、堆积的时候，那个过程非常之有动力，可能是一个大地震诱发的大规模山崩土石流。简单一张图就描绘了100万年来的沧桑，有时空跟那个美感在这个里边。这个2张地景图里面呢，那他就把这个2地地形的一层一层的把它画出来，在这张图上面可以看得出来。然后这张图上面就更有意思了，它原来沉积的时候是接近平的，然后慢慢受到褶皱挤压就变斜了。在这个斜的过程之中，又有新的地层沉积下来，沉积到它上面。我来简单讲一下上面这边看到的这几张，就是我们安教授很喜欢用的地质构造投影图，就是代表说这个在板块挤压或者是在其他的构造作用中产生什么样的作用，力量的来源的方位是什么，都会反映在这个断层上面。地质学家出来会带了这个野外记录本，你一边画一边是可以帮助你去检查到底你看到的东西是什么，你要怎么去看它，你是不是都看懂？你眼睛看到的这个东西跟拍照是不一样的。拍照你以为拍照所有的东西都拍下来，其实这是不然。科学家要做的事，不是拍照下来什么都没看到，而是你眼睛你看到你画得下，就是你头脑里面把你的科学家的思考放在你画的里面。那我觉得安教授是发挥这个是很淋漓尽致的。你不要只量一个地方，好，你可以量2个断层面。好，2个断层或2、3个断层面，然后你要多量几组，还要当做代表性。这边的断层面的位态是北偏东40度，因为我们的什么意义呢？就是研究的对象就是石头，就是大自然，所以我们必须向大自然学习，所以我们要必须好好的到野外里面，你才可以看到细节。而这细节是经过你的观察、你的推论、你的演绎，然后你要说一个完整的故事。我们今天来到这里是北关，然后前面这个路头是一个非常经典的豆腐岩，造成很多的节理。在节理观察的时候，它的节理跟下一个面的间距是我们观察重点，看它是不是很规则的重复出现。另外，在这边里面会有一些节理呢，它会有交叉的情况，我们叫共轭的一个节理系统。其实有一个意涵就是它是不是同时发生，所以等一下你们就要好好观察吧，可以区分出几组节理。他们的先后顺序可不可以判断？北偏西，对啊，160很好，北偏西20对。好，我们同学都画的差不多，那我们现在请这一组的同学佑成来帮我们解释一下他们画的成果。我大概有3组我比较确定的节理，然后其中2组是共轭的。我自己也是认为应该是有3组节理。我觉得最早形成的是这个方向，在北50度东的节理，因为它有被截断现象，我觉得它应该是最早。我觉得每个人都有他不同的这个观察，所以每人画起来其实都很棒。但就是说观察的细致程度，当然有待再进一步改善或是加强。那我现在就是把我的以前的指导教授安吉利尔，他在1986年的时候，在这边也做了一个 sketch。今天来秀这个给大家看的时候，也是无非是告诉大家，就是说怎么样从这个所谓专家或是这些经典的这个里面得到一点启发，当做台湾很多技职野外的这些范本。他怎么样去建构他这3个模型？为什么这2个模型他最后会把它推翻？可以看出来，就是说他在做学问里面很仔细，常常会自我推翻、自我挑战。当他在做记录这个野上本的时候，我一直觉得他是安教授一个非常仔细的一个技职日记。也记录到我们的台湾一个外国人走过台湾的真实的感情的一个流露。So you can compute the variation in the angle.
And at the beginning, several years ago, with Chuye and others, like Li Jiancheng or Jiaxing, we measured the deformation of the staircase, we measured the angles, the height here, and we reconstructed the motion on the fold. So that when the fold moves this way, this is pushed, this angle increases, this one decreases, and this is uplifted, okay? So in fact, you can compute very easily the total motion because you have a kind of triangle here. 安教授差不多从90年代初开始在大坡国小发现到了溜滑梯，在这个崖上面，然后往上翘。地质学家一看就知道，活动断层就是在这里。在大学的时候，真的觉得出野外很无聊，又热又闷，不晓得在看什么。可是呢，跟着我决裂，你就会觉得说，哦，原来在看这个，果然出野外是有效的。有一次量回来，然后报给他一个数据，他就在上面画一画，就是说，哦，你这个量不对。我说量不对，他说力不可能这样子过来，叫我再上去量一下。原来我看错了，我看到的是一条树根这样子。我觉得他其实他做的测量是一个统计，所以他跟我说不可能是那个方向，就是说我所量到的那个数据是在所有的几率之外这样子。那他老人家就是像一个小电脑一样，他的脑袋当场就是做计算，那个就是应力统计，他现场就把它操作出来。台湾这个变形速度这么快，所以对他来讲绝对就是一个绝佳的实验场。安教授他把这个溜滑梯当作一个积木的计划来看，那他这张手稿就是从他1995年第一次画，记录上面的这个角度、长度，2年之后再画一次，比较一下，每年有差不多1到2公分的位移量，所以等于3往上推，所以溜滑梯就会被推高，马上就知道哦，这个池上断层的位移速率有这么样的快。我们那时候是参与的，你就看得出来，我们同时这个团队就觉得很兴奋。我在成功大学就读硕2的时候，到了池上进行板块边界的一个测量工作室，可以看到安教授的团队最大的一个不同，就是在各个阶段用不同的测量工具，把这些大地的脉动记录下来。就是他要的并不是在最短的时间里面解决科学问题，他希望能够透过长时间持续的一个测量跟观察，去寻找真正的答案。那一次的野外的经验里面，让我下定决心，希望能到法国去求学，担任他的学生。We came here 2 times a year, and this was not enough to control very clearly the motion of the fold. For this reason, we decided to set up some extensometers, and you can see here the extensometers. It's very easy to see how it's built. After you just have to come here and look behind there. You have one bar which is fixed here, another bar which is fixed here. These are the 2 bars, and here you have a small counter, and you can know the variation in distance here. 全世界的地球科学家到池上、到大坡国小都知道，世界上有这么一个前变仪来记录池上断层是很有效的。我从法国毕业后回来台湾，觉得我未来想要做一些什么样不一样的事啊，然后这个 strand meter 啊、前变仪啦，我就把这个想法跟他讲一下。那安教授就马上拿出他的野外笔记本出来，画了这么一张图。这就是事实上台湾之光前变仪的第1张设计图。当1998年前变仪刚建好，在大坡国小还有景园放置的时候，他就还特地从法国跑来看看到底这个前变仪最终盖的样子是什么。随着每个小时记录下来，这个断层真的是在动，这前变仪是在动，感受得到，他也觉得这个是他心目中的研究成果的小孩子一样，也引以为傲。我们人没有办法在这里，记录器需要有人来看，所以在大坡国小跟景园这边，我们就幸运的找到2个志工。今天科学上面有宝贵的资料，他们的功劳是绝对是功不可没的。
那个安教授他非常的亲切，他的那个法文我们也不会讲，我们大概就是微笑啊、点头啊。我娘家就住在这，我又已经嫁做人家的媳妇，那我要有一个名目，也要回来探望妈妈。然后我就说我要帮中研院做这个测量的记录，那我常常就借这个机会呢，就是回来陪伴妈妈、看望她这样。大概在1998年的时候，持续做到现在，有这个仪器。加上说，我们就是做一些数据的观察，能够对这个地震有研究有帮助的话，何乐而不为？我只是举手之劳啦。这个位置可以说是我们在池上断层研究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点。那在井源沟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有3段池上断层破裂，所以我们就在这3段上面都放上了潜变仪。潜变仪3号下面。那水流通过那个涵管本来是圆的，挤成这个椭圆形，这个是一个水平压缩的证据。9.0，很好。好 ，OK， 下一个甜甜。这一幅安教授的手稿在2000年画的，那上面你可以看到，就是他等于是一个用想象力把自己放到空中去看一个空视图。隔1年之后呢？前面一张是2月，这是12月。那我们其中可以看到有3个潜变仪，3号、4号、5号，就是分别对应的3条池上断层在这里地表分支。看到什么 A、B、C、D、E、F、G 这些个点，这刚好就是我们更详细的3边的水准的测量，发现池上断层的位移似乎有很明显的季节性的变化。雨季的时候动很快，干季的时候是停的。那也让我们觉得我们需要对这个雨量、地下水水位跟断层的关系做更进一步，所以我们这边布了一些这个水位观测井，很希望看得出来那个降雨对断层的之间的关联。其实安教授他开始在做池上的时候，我只有4岁。随着我自己开始在进入这个博士论文的时候，那他觉得需要开始进行的是一些地下水相关的领域，所以我需要钻井、钻探。但是当地人民说我破坏风水。村长夫妇很好心，建议我说：“那我们用这里的方式，我们来庙里面跋杯问神明。这跟科学是一件冲突的事情。可安教授觉得说这是一个文化，他觉得这个就是你论文的一部分了。那我其实是第一次跋杯，也很幸运就过了。然后我也觉得这是一个好神奇的力量，没有人反对了。所以那个一启动了之后，我们后面的地震扇的设站、水位井的所有的东西都整个。” run 起来了，那安教授也很开心，在做地质的调查是非常辛苦，可是我觉得他的那个热忱是可以让他抵挡说一整天晒太阳，有时候体感温度都40几度了，他脑袋就一直在运算所有的东西，他也不会跟你发火。旁边就有一个原住民的阿姨骑着摩托车载着他的小孩，突然停下来看我们在干嘛，然后说了一句话，跟他小孩说要好好念书，不然就会跟他们一样在做工。然后我们全部的人现场那时候笑了，安爷就问我们笑什么，我们就翻译给他听。他说：“哦啦啦，我们这里1、2、3、4个博士加1个博士生，我们都是念书的，居然被人家当成是一个这样。”他说了，他不要只收天才型的学生，他只喜欢努力型的。所以其实他有18般武艺，我们每一个在他身边的学生，其实就学到他一样精华。那时候我在中研院担任博士后，那有一个机缘得到美军当时在台湾1941年跟1942年所拍摄的第一批航照影像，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当时这一些古厝所在的位置，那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定位的资讯，协助我们了解在过去这60年来整个水平方向的一个挤压。回推过去，池上断层的运动，反映到每年3公分、3到3.5公分的一个水平跟抬升的力量。那安教授看到这些老房子的时候，他其实是非常的惊讶的，而且他还说，老的房子远比现在的这种方方正正的建筑物还要漂亮。他居然一笔一画的把这些都描绘出来，大家都围着他，然后看他出神入化的一个画风。
当我们把仪器架好的时候，它的老房子的一个树苗也都已经画好了。一个地方一而再再而三的去，连他太太他的朋友都说你是不是在台湾有情人什么？你为什么一直去？这背后我觉得一定还是跟人是有关的。他会觉得台湾人是努力认真的一群人，不止学生，有参过他出野外的人，有听过他给演讲的人，我觉得耳濡目染的这个其实是很多的。我在学校里面工作的时候，要编乡土教材，透过地质调查所一位张寻生老师介绍我，跟他们去学习。安教授那个时候他们正在量那个断层的破裂，可是，在那个场景呢，笑声不断，我对他这个印象非常深刻。以后呢，我就想，他们每一次来时间很有限，就把他们要除的草先除了，前置作业要做的工作先做了，所以他们觉得哎，这个人有心。安教授就直接叫我江国璋。真正的地质学不是跟着他在野外这样看看弄弄就可以学会的，所以他就一直希望我去法国读书。可是我也是有我的困难的，家庭的困难。在2003年成功地震的时候，泥火山的那个变动到底是怎么样的，他就叫我你去了解一下。他后来就觉得哎，这个可以好好的写一篇文章，就叫我写。江国璋不要怕。我把那个写作大纲，你一个大纲告诉你，你写好传给我 ，email 给我，我们来修改。你放心，我记得我用 email 传给他，传到 ABCDEFGHIJ， 传到 J， 印出来就修改了3次，以后呢投在那个 TAO 的期刊上面，我们的名字并列在一起，这是对我最大的恩惠。大地震特别报道。今天7点7分，地震天摇地动，台湾发生了瑞士规模7.3的大地震，地震持续了102秒，造成房屋倒塌、道路交通毁损。9月地震之后，安教授就立刻来台湾，短短的3个月，他就来了3次，写了3本的笔记。他感受到这个土地里边的一些灾难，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对于这个地球科学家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来探讨地球的基本的行为。跳浦断层因为长达超过100公里，本来是南北走向的，刚刚好到那个避风桥转过90度的弯，沿着对岸，然后一直跑到石冈坝这一侧来，就变成东西走向了。就全世界。在这种方式的逆冲断层地震的地表破裂，100年来是没有表现的这么的夸张。往东，到埔里，甚至到玉山，这个整个地块都受到这一次地震的影响。台湾这个地震是全体总动员的，不是单单100公里的一条线而已。这个就是安教授调查的一个结论。安教授他来到这边的时候，其实非常惊讶，刚好这个断层通过这个石冈坝，那把石冈坝2个水门给破坏了。这个破坏不是摇晃所造成的垮塌，那跟那个结构的这个设计不良没有关系。那这个是被断层带通过的时候碰到阻碍，在这边里面把所有变形都从这个地方发挥出来，所以整个的错距大概达到10米。那觉得这个自然力量实际上非常非常大。大家在野外就会归纳说，那我这个断层行为往地底下。跟刚前一段的断层到底要怎么连接？沿着所谓的断层机一路往南，然后到了这边的那个光复国中，断层出漏的这个部分的表现呢，它其实是一个折皱的方式，所以它其实当时在这边先观察走了很久的时候，想说那我们怎么样来解构这个问题？它是先把大的这个变形带穿过的跑道的位置先把它标出来，同样可以量度到它一个3度空间一个变形，确定说我们现在量测的是不是它真正的走向华的分量。所以在当时他就有一个想法说，是不是这个地方将来有机会可以保留下来，作为一个博物馆，让全世界研究这个地震的人、研究活动断层的人能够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观察点。同学，今天我们来到这个台中的乌峰光复国中，21年前 ，OK， 这个921大地震的时候，
在这边造成很严重的破坏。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跑道，这个隆起的高度大概是1到2公尺左右。过去2000年以来，车龙埔断层有活动过多少次？6次，对不对？大概有6次，所以每隔几百年 ，OK 都会有发生。因为这些小朋友都是921大地震后出生的，带他们来看一下921大地震造成的这些建筑物倒塌，是一个很好的活教材。安教授因为深刻体验到921事件对台湾带来很严重的灾害，希望我们新一代的学生在这方面会有所贡献。我们是利用就是过去台湾几百年的历史地震事件，还有加现代的地震记录结合在一起，做一个科学的分析。我们希望看到一个 pattern， 一个规律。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当年921大地震发生的草岭山崩的位置。你们可以想象吗？当年整个草岭大的崩积物整个滑到河谷来的时候，它就是堆到了另外一岸。那这一张原稿是在2005年的时候，我的指导老师 Jacques Angelier 他所绘制的。在99年发生地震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沉积物整个被带到河流的下方的时候呢，它其实是整个填满的。那在经过了将近这个5年5个月左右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它河流已经下切了超过80公尺。啊，小心蜘蛛哦！我待会会先停在那个碑顶的地方，所以是哪一组？我的博士论文其中有一个部分特别做的就是2002年的草岭大山崩相关的研究。在921地震之后，安教授他也开始呢关心到就是台湾在地人们，特别是在山区这些部落的一些安全。他很难想象说这么大的一个崩塌，它会一直持续的发生。因此，安教授就认为说，我们应该要把一部分的一个研究的能量专注在这个所谓的山崩的研究，去控制这个大规模崩塌所发生的地点，还有它所影响的一个机制。第一组的共轭节理，你可以看到它的主要的应力方向，它会先画一个正中心，然后找4个等边的。那所以这条线就是碑顶的位置。安教授常讲，一支笔、一张纸，还有一个倾斜仪就能解决地质问题。今天呢，踩着过去的一个研究的步伐来到这里，希望能够把我的指导老师的研究的这个理念带领给我的学生。安教授对每一个台湾学生都有一个共同的期许，他希望这些台湾学生在国外所学的这一些知识跟技能能够带回来台湾，找到自己的一片天，找到自己在科学研究的一个角色。最后一次来野外，2009年2月的时候，我也拍了特别多的照片，天气非常之好，那几天，李建成啊、胡志庆啊，我们都趴在地上。来看那个位移，那个一点点的位移量，都很认真的记录下来，好像冥冥中有这种感觉啊。那个内心的挣扎，那些病痛来讲呢，他从来不会透露出来。我在法国的最后1年，刚好就是他发现生病，然后到治疗的这段时间。那其实他刚开始他并没有告诉我们他生病了，那你会发现他越来越焦躁，他很急很赶，他可能前一晚上10点发 email 给你，隔天早上8点就打电话给你说你改好了吗？有时候你也会听到他在电话里跟你是几乎用吼的方式，又会在下一通电话里他会跟你说抱歉，他真的很急，他怕他没有时间。这是他最后一次帮我改稿，而且是手改稿，而且是在他家里。看他那样子工作，其实你很不忍心。一直到2009年的暑假，
8月份去做了健康检查，当时知道他脑部有一个肿瘤，他其实没有意识到说这是一件很严重的事情，可是因为太接近这个中枢神经了，所以就没有把它取出来。那时候他的女儿快要结婚了，所以他会说，他要等他女儿结完婚以后，他才要去动手术。他觉得法国医生应该有办法可以处理。所以其实当他传来死讯的时候，其实我非常震惊啊！我想说怎么这么快啊？因为当时我们还在有一个文章准备发表，我就自己赶快办了签证，然后到法国参加他的丧礼。那我想说，我还是一定要去看他最后一面。大家都没有想到安教授会走得这么快，我想，包括他自己也是一样，接到夫人的通知，教授过世的消息。那我当时我就跟夫人说，我一定会赶过来参加他的丧礼，我就觉得我应该要过来哦。后来出发前，夫人通知我说，希望我能够在丧礼上代表台湾学生讲点话。那在飞机上，我就都在准备这个要上台讲的话。隔天一早就是丧礼，就在这个教堂里举行。下午我就搭飞机回台湾了。那至于中间有一些细节啊什么，也都记不清楚，好像就像一场梦一下就过去了。其实他过世的当天，尼斯下大雪，尼斯已经80多年没有下过雪。然后他办丧礼的那一天，一直下雨。其实心里你会觉得很不可思议。就是这样一个厉害的人，怎么就这样走了？过半之后，你突然发现教堂的窗户洒下来了一把阳光，你有一种被安慰的感觉，好像那一把阳光就是他在告诉你，没关系，往前走，继续走。他一直都是希望带一些正能量，像是一个天使一样。翁爵里耶的法文的就是 angel， 就是天使，他所以会常常吸引这么多人跟他在一起。我觉得是他就是想要散发这个。Mais vous savez pourquoi? Parce que je crois dans la région tout le monde connaît Michel Onjolier. Mais comment il a fait? Il travaille là-bas depuis longtemps, depuis 30 ans, et puis c'est un étranger, et tout le monde pense que c'est bizarre parce que c'est l'homme d'apparence, c'est tout à fait différent que. Il est grand, c'est quasiment repérable. Le bureau de mon mari est resté en l'état tel qu'il était au moment de son décès. Bon, dans l'organisation générale, avec quelques modifications. Son sceau chinois qu'il s'était fait graver pour lui. Des pastilles taïwanaises qu'il utilisait quotidiennement parce qu'il était un peu fragile de la gorge. La tortue, c'était le genre de petite sculpture qu'il aimait. L'encrier chinois. Celles qu'il les utilisait à ce moment-là. Alors l'usage de ces livres courants, mathématiques bien sûr, tectoniques, etc., puisque c'était avant tout un géotectonicien. 这场病打乱了他很多的计划。其实他正在着手在写一本构造地质的书，在帮他整理书柜的时候，我就看了好多本，因为我就开玩笑问他，我说 Professor， 我要先看哪一本？他就望了一眼书柜，跟我说没有，最厉害的那一本还没有出来。他想要以他做构造这么多年的经验融会贯通之后，写一本深入浅出的教科书，可是没有完成。Taïwan de Jacques Angelier, écrit en caractère chinois. Bon. Et avec tous les détails, tous ces relevés de terrain. Taïwan. D'ailleurs, au moment de son décès, ils m'ont dit tout de suite, maman, les carnets de terrain, c'est non, si on te les demande. Mais ceci dit, bon, ils ne refusent pas une contribution ni quoi que ce soit, mais le carnet, c'est la propriété de la famille Angelier. Oui. Oui. 安教授约略30本的笔记本其实是个宝。安太太跟他一个儿子一个女儿
就等于是他们的遗产样。所有的这些，我们全部都把它扫描下来，所以有几本就捐给台湾。我们也是想，就是怎么让这些笔记本发光发亮，展示给更多人看。这几年来一直酝酿说，希望在池上那边有一个安教授的一个纪念馆。你到那边去，你去学它，临摹它。Je souhaitais justement, mon mari ayant disparu, que tout le monde voit, dans la famille, que tout le monde voit l'endroit où il a passé tant de temps. Il est venu pour la première fois en 1981. Mon fils avait 15 mois. Moi, j'ai entendu à la radio qu'il y avait ce tremblement de terre. Je suis rentrée un soir de travailler, j'entends ça. Et le soir, mon mari rentre, il me dit, tu sais, j'ai reçu un appel du ministère des Affaires étrangères. Je lui dis, tu pars pour Taïwan? Il m'a dit, mais comment l'as-tu deviné? Moi, j'ai dit, bien sûr, il y a un tremblement de terre là-bas. Bon, écoutez, quand j'ai connu mon mari, je l'ai connu en 1971, j'ai très vite compris que ma principale rivale serait la géologie. Donc, mais j'ai aussi très bien compris qu'il était complètement inutile de vouloir lutter contre cela. À cet accueil, je ne m'attendais pas à cette festivité pour nous accueillir, qui était très agréable, bien entendu. Pour mes enfants, mon fils était venu avec lui plusieurs fois à Taïwan, et ma fille n'était jamais venue. Pour elle, c'est la première fois. Et aussi pour mes petits-enfants. Mes petits-enfants n'ont pas connu leur grand-père. On lui a dit, bon, bah écoute, on essaiera de te montrer l'endroit où il a beaucoup travaillé, etc. Mais c'est le musée. Oui, alors mon père a fait effectivement beaucoup de carnets de terrain qu'on conserve très précieusement parce que c'est une partie de... Et donc on était très contents, bien sûr, qu'il y ait une copie des carnets à Taïwan, que l'idée du musée soit évoquée pour le côté pédagogique, que ça ne reste pas lettre morte, mais que ça continue à vivre. Calixte a 7 ans et demi, mais ce n'est pas la première fois qu'il entend parler de Taïwan. Cette visite à Taïwan, pour lui, c'est l'occasion de photographier des choses pour garder des souvenirs, mais aussi de poser des questions sur... Moi, j'ai grandi avec mon père qui dessinait beaucoup et c'était un peu quelque chose de magique. En fait, réussir à retrouver Taïwan à travers ses croquis et en revenant ici, on voit vraiment le parallèle entre Taïwan et dessin et ça nous permet de mettre des paysages sur les dessins qu'on voyait pendant notre enfance. Au niveau de la culture, au niveau des paysages, et je comprends pourquoi c'était un peu sa deuxième maison et son deuxième pays. 他的故事应该是流传下来，给大家知道有一位远乡人来到这里，爱上这个土地，彰显这个土地里边的一个特性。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主角。大家好，我们常常说做山运动，我们的山的根在哪里？那我们来看看安教授的笔绘，这个板块在北侧慢慢隐没下去，慢慢往下边挤，沉下去。这个板块比较重，那另外一侧呢，反而这个大陆板块边缘沉到菲律宾板块的下面，就使到它一点一点台湾长大。安教授在台湾工作30年，他对台湾的这个地体构造，其实他前5年就已经都了若指掌。那主要结论他就发表在1986年的 paper 上，大家就惊为天人，哇，怎么这个三维构造画得这么漂亮啊，然后这么这个贴切，就是我们认知的台湾一直画不出来是这样子。他是第一人把复杂的台湾的地体构造用有艺术家的眼光又精确的画出来，大家的科学开了眼界。板块运动学说现在已经变成事实了，在1965年代才发展的，1970年代才流行的。1965年代之前呢，大家都是地草学说，
就深海有这个地潮。安教授他画这个图之前，就是像台湾的毕信让先生、何春生先生也有画类似的图，那但是没有画那么好的三维的。集集地震以后，他又修改了一次，一直沿用到今天。板块100多公里然后的海洋板块跟大陆板块的聚合碰撞，这个碰撞带变形的宽度了达到300公里，大量的地壳丈夫地幔的物质凝聚在这里，所以你凝聚的物质越多的话，它抬升的部分、山根的部分的就越大。从这张图上面呢，对于时间有一种透视的能力。所以变成是一个划时代的杰作。大家好，我是大埔国小的小小解说员林志广。大家请跟我到这边。这边是因为欧亚大陆板块跟菲律宾海板块的推挤造成的。看这个原本其实是在这里的，被那个挤压，所以这个翘起来了。好，大家请跟我上来。好了，我左脚踩的这边是菲律宾海板块，右脚踩的这一块是欧亚大陆板块。现在跨越2个板块，是不是很神奇啊？可以请所有同学来这边跨。这个断层刚好是在学校这个区域，因为很多游客来，就是让学生去尝试去练习，然后去解说，让课程从教室里面走到户外，让以后这个可以慢慢一直传承下去。今天我要介绍这个地壳机密测量仪，简称浅便仪。池上断层大坡国小上面的溜滑梯，变成一个台湾活动断层的地标之一，每年是动的量2到3公分，这是全世界的这个活动断层里面可以看到地表潜移速度最快之一的。大埔国小的校长跟校方也设计了一个教育的一个解说牌，让就是台湾人或是全世界的人知道说，池上断层有一个这么会动的、一持续在动的溜滑梯。我学生时代的时候跟着安教授过来，当我毕业以后变成老师以后，我每年会组织团队到池上断层这个区域做研究，把当时这些记录往下再延伸，慢慢的就是代代相传。那时候曾经讲过，我现在摸到台湾的心脏，因为你看那个地在动，在跳。自然界刚好在这里画了一个伤痕，但是这个伤痕带来也是无穷尽的好处。花东纵谷里边的农产物，特别是稻米，长得非常之好。这2个板块作用所带来地球上面所有的稀有的元素等等的都汇集在这里，所以我们这纵谷是得天独厚。安教授他有一个荣誉乡民的奖章吧，这个地方他走过多少遍，你没有办法想象。我们有时候都笑说，他其实是有着台湾人的灵魂。坐在老师的巨人的肩膀上，你可以看得高，看得远。你成长之后，你会成为下一个巨人。那你也要记得，你的肩膀上还有这些学生，你要带着他们往前走。那我们现在也看到第2代、第3代，永远来看看这一个活动的一个断层，告诉我们这个大地的故事。他为我们铺了的路，也许纪念安教授更应该要想到，哇，我们自己该怎么办？台湾要走出我们自己的路。他是带了一个所种那个科学精神、研究的精神，他希望我们好，希望我们更有自信。这个地方就是你的。